dreamt I was your lover, and I lied in your arms. 现在啊，我们在城市里头的生活呢，基本上就是一个字儿，那叫快，对不对？尤其你看哈，像在这种写字楼林立的这些地方哈，哎呦，大家伙真的是想吃上一顿舒服一点的早餐，那是难上加难哈。但是今天呢，我们的一位线人哈，然后也是一个吃货哈，就我们推荐来，就在我身后，这个位置上呢，就应该有一个是。据他说哈，就是完全不一样的包子，特别不一样。包子嘛，能有什么不一样？当然了，这话不能这样讲哈，我们是要很严谨、很认真、很负责的，对不对？所以我们就一起去看一看吧，走吧。很香的，吃出来口感很好。要不让你们也尝尝，等会儿。不是，因为有人跟我讲啊，说他们的包子哈会不一样，跟别家会有一些不同。反正是吃了这一次，想下次还来吃。香啊，好吃。好吃啊！俺从20几岁去，天天跑这儿吃。每天过来这吃早点，真的好吃。我带着孩子。你跑得可近啊！外观看着跟大街上早餐店里的没啥两样呀。可吃的时刻却有大老远跑来吃，而且还上瘾了。这看似普通的包子，到底隐藏着什么秘密呢？应该就是他们的馅儿料不一样嘛，吃出来，而且还不会腻。他们的里面的馅儿应该是肥肉不多，吃出来口感特别好。哎呦，哎这真是哎，这哇纯肉的，纯肉的，哦，这个白，你看它的肉很筋道的，哎，啊，很有弹性的是吧？对，满满的就是一团全是肉哎。外边呢好多都是油炸，特别腻那一种，说那也是。你看这纯是瘦肉，你看全肉，是哈，是不是？来说好像没那么没不瘦肥，好像占比例比较是，大一些。哎，对，也是闻一闻，特别香。哎，你真别说哎，有点那个小时候。吃的那个包子味儿哎，吃你妈妈吃你奶奶包的肉那个感觉，就是特别香，是吧？其他的吃我感觉香特腻，吃一次、第2次、第3次都不想吃了。但是他这个吃过一次还想过来，还想吃，就是不忘。反正我挺喜欢他家味道的啊，因为别人家有的包子吃起来，或者是有一些其他味道，我说他家的味道还挺纯正的啊，肉香。对，吃起来肉香味儿比较大，比较好。有没有觉得腻啊？没有，我每次能吃4、5个，我觉得。却如食客们所说，既是老板也是大厨的方师傅告诉我们，他们家包子用肉的确是瘦肉多，肥肉少，基本上是3分瘦肉1分肥肉，而且必须使用肉质较嫩、筋膜较少的猪前腿肉才行。那你要是肥的少哈，那是不是就吃点亏啊？就不会那么香啊？这个肥的少，不吃亏。不吃亏，还占便宜。对，占便宜。那怎么能出来那个香啊？它这个1/2的肉，比方说哈，这是不是瘦的跟肥的？对啊，这个2/1是吧？出来它的口感非常好。为什么？对，口感为啥好？它就滴了那么一点点油，甚至这个油都浸到这肉里边去。对呀，我觉得你这肥的就直接被这个瘦的给吸收了。那你还是吃亏啊！你看人家都会多放一些肥的在里面，一蒸出来之后，哎呦，满口油香啊！我们这个口感比它还要好。但是你只是口感好呀，味道上味道更好呀，更一绝啊！但说句实话，我到现在还是没有特别明白啊，大概就是怎么着能让这个瘦的多的肉肉馅儿能够吃出来那么大的香味。方师傅说，从食材上来讲，他们家的包子馅中只用了3种食材：猪前腿肉、葱白和去皮儿的生姜。至于瘦肉多的包子为何还能那么香，方师傅口中的那一绝即将登场。葱姜肉，对，是吧？对，我不相信您拌馅的话就只放这3样。对，就这3样，还有大料。对，这个我自己定制就是研究出来的大料，70种。您自己的？对。多
多少种啊？这里面自己配种大概20种。20种。对，我来看看我能认识的哈，好不好？香叶，对，草果，白芷，八角，花，下面有这个看哈，有花椒，然后小茴香，然后还有，我再看看还有啥是我认识的哈，哦，桂皮，是吧？嗯，还有啥？白蔻，白蔻，白芷，白芷，哎，这个嘞？这是沙膜，叫什么？沙膜，沙膜。对，哦，这名字我们听着很生僻了哈。嗯，总共有20多种在里面。小茴香，对，应该还有丁香。对，肉蔻、白蔻，肉蔻、白蔻、红蔻。对，哦，你这已经超越了13种香料了，20多种。对，就这样直接抓着往里头放吗？需要炒制，在炒制，锅里对炒一下，发香嘛。哦，对，哎炒完之后这个对香料的味道会更好的散发出来。对对对，是吧？对对，啊，哎所以我就说嘛，秘密武器一定有，对应该就是它了。就是它。对，啊，肉我们也可以买，葱姜我们也可以买，对，这个我可以买吗？和别人家选用成品包子料来调味不同，方师傅一直坚持自己炒制香料。20多种的香料在炒锅中，小火不停翻炒至完全焙干之后，再放在这石磨下多次的研磨。哎，磨完之后这个味道更足，是吧？更香啊。香。哎，真的是哈，你说咱老祖先这些智慧哈，确实很厉害。你要是这种香料哈，生料没什么味道，对，对吧？没什么味道。哎，一炒，哎，这个味道就出来了。再这么一磨，哎呀，整个这个香味就彻底的就释放出来了。对对，关键是再放到那个包子馅儿里头，是吧？对，更好，而且吃不到颗粒了，只有香味儿。对，都是面。经过小火炒制、多次研磨的香料，最后筛制成细腻的料粉后，就可和肉馅儿一同打制，然后再一个个包进面皮儿中，等待上锅。哎，这就好了，可以上笼蒸了。不行了，还要醒20分钟。要醒20分钟？对，醒20分钟。为啥呀？经过它发酵以后膨胀，面发起来。面发起来，这个口感很好，柔软而筋。哦。所以想吃到这个包子哈，你得眼睁睁看这个生包子，你得看着20分钟。对。然后才能上笼蒸。对。我天，这个真的超麻烦。哎，那我们自己在家包包子的话，是不是也可以这样子？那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对。啊。哎。为啥呀？家里那个做法就是用这个面头，用酵子，对啊，用碱做的。扎头发面，对，老扎头发面，然后还要再加碱，要不然会酸。因为它对，是吧？对，会酸。哎，那咱这个嘞？咱这个它不会酸。为啥呀？这个东西是酵母，管加糖。啊，那如果说哈，你比如我们现在就是在家蒸包子，更多的也会是用酵母粉，也是吧？对，也是用酵母的。对。然后我们也可以再加糖，和面的时候加糖，对，就可以。可以。那您给我透露一下呗？你比如说，我和1斤的面，我大概加多少糖会比较合适？大概啊，大概半小勺。哦，一般这个就是小勺子，小勺，半勺，对，平着半勺就可以了。对。哎，所以啊，哎，这算是您的核心机密吗？对，也算啊。核心机密大公开，我跟你讲哈，不一样的。都说心急吃不了热豆腐，这看似普通却非常有料的包子，从包制到醒发再到蒸熟，前后半个多小时才能吃到嘴里，单凭这一点就得尝尝。哦，不一样的包子。哇，哎，它这个皮儿啊，真的是，就醒蒸这20分钟应该是很关键的，因为它现在感觉就是什么，软软的，但是呢它是筋的哈，就是有那个面那种筋道的感觉哈，所以你吃起来嚼起来的时候，哎，一会儿那个面香味有很足，都稍微带了一点点回甜的味道啊，而且吃这个包子的时候，你不会觉得哎，就是有特别重的那些料味儿哈，其实它的料味儿跟这个肉馅本身哈，那个味道是相辅相成的，谁也没有夺谁的味道，反而是这个
香料呢会把这个肉香味儿会更好的给它烘托出来，所以你一口下去之后，你会觉得就是小时候你吃的那个味道。由于这家包子是来自商丘浙城，所以这不一样的包子所搭配的汤品也不能一样。一般会搭配什么来吃啊？我看搭配这个豆腐，这个酸汤豆腐，酸汤豆腐汤，酸辣豆腐汤，酸辣豆腐汤。对呀，我喝的是第二碗，这不是他的第二碗，还没开始喝呢。你要来吃的时候，您要记得，这里边的酸就这个香醋是自己来加的，就是根据您自己那个口味的轻重然后把这个酸味再加进去。哇，加上醋之后你一瞬间就会觉得，郑州人一下子就会接受这个味道，就是酸酸的。微微的带点那个胡椒的辣味然后里边呢又有一些嚼头在你看有豆腐的那种滑嫩，然后有海带那种爽脆还有这个豆腐丝那种筋筋韧韧的感觉，整个喝起来的话也其实比较接近于胡辣汤，但是呢和胡辣汤的味道呢又是不一样的，所以就是您如果来的话，建议您的搭配呢就是包子和这个酸辣汤。怎么样？这看似普通却非常有料的包子，您想不想尝尝呢？这家店的地址就在郑州市东风路与文博东路交汇处，向南50米路东老方记。来，小飞，我让你尝尝我们家的绝对没吃过的包子，鸡蛋汉包子。鸡蛋汉包子？对。哪个汉？哪个汉我也不知道呀，就是这个鸡蛋和汉的包子，在煎起来很好吃了，你绝对没有吃过。慢慢看呀。哇，这属于升级奢华版的水煎包了，算是。对。这样吃的话，这个早餐有点太奢侈了，有肉有蛋，你知道吗？以前吃过没有？没有。这绝对好吃。这真被你说中了啊！没吃过。没吃过吧？没吃过，没见过。流口水了吧？那个，再来俩吧。提到纬四路与花园百货之间的这条巷子，一些爱吃的朋友肯定都很熟悉。别看地方不大，好吃的还真不少。今天梦涵又要带大家去找些什么好吃的呢？往哪儿吃啊？不，就那家，看到了吗？店外简单的门头，店里简单的摆上几张桌子，可是这人气那叫一个旺。里面的人真的是太多了，这才几点呀？12点整，已经有这么多人。您好，怎么站着呀？没位儿。没位置啊？那您是跟谁一起来的？跟他一起？对呀。这几位认识吗？不认识。不认识，是等人家吃完是吧？对。我天呀！那问一下，这位已经吃上的？您先过，也是在等位置的。我的天哪！你看我刚才是怎么被挤出来的？您好，想问一下您吃这份味道怎么样？可以，还可以。就是人太多了，这个时候来应该都没有味儿了。你们随行3个人，只有你自己有位置啊？是，他还站着等着呢。这个店还有一个特色，只要到了饭点儿，甭管您是几个人，没有排号，也没有服务员给你找位置，想要坐那儿安心吃，那就要考验你见缝插针的本事了。从哪边过来呀？东区过来，这么远吗？是专程来这儿吃的吗？是。最喜欢吃他们家什么呀？麻辣烫。别的什么都不吃了？对，来就吃麻辣烫。为什么这么喜欢他们家麻辣烫？辣麻过瘾。别的麻辣烫吃完，它那个辣跟这个辣感觉不一样，它这个家里有蒜。做的不正宗了，那肯定麻味后味可能发苦或者怎么样。然后它这个后味就很香的那种感觉，只要想吃麻辣烫都来这儿。我看好多人比较喜欢吃这儿的辣椒哈，这个是什么呀？吃辣椒也可多人吃啊，小朋友都喜欢吃我们家冷面啊。有的小朋友从几个月1岁就开始吃我们家冷面，现在吃到有1、20了吧。阿姨，您做这个辣椒麻烦吗？
你要说麻烦啊，也不麻烦，就习惯了，什么都可以说不麻烦。你要吃饭，你说这个辣椒算麻烦吗？你没有别的本事，这个你应该敬业的做啊，去用心去做这个事儿啊。想要做好一碗麻辣烫，这家的秘诀在于辣椒油。四川的辣椒和麻椒放在一起炒香，再一点一点的杵成辣椒面。接下来烧上一锅热油，油温控制在70度，辣椒面分2次加入。第一次加多一些辣椒面，是为了用热油激发出辣椒香麻的味道。过10分钟再加入少许辣椒面，这一次则是为了增加辣度。烫熟的粉撒上一勺刚刚做好的辣椒油，1勺蒜，清汤冲开，红油铺得满满的，不仅好看，尝上一口麻辣的味道让人直呼过瘾。恰到好处的辣味，又不会让人感觉很难受。它也不是直辣，可能里边有麻椒吧，它是麻辣的。有时候经常吃辣椒的话都会上火，但是它这边的话，有时候挨着吃2-3天也没事儿。这么热的天，别只顾着辣的过瘾，热出一头汗，来碗凉面降降火吧。因为第一次我没有吃这个面，但是我朋友说可好吃，今天走到这儿，我刚好去来尝尝。同样的辣椒，同样的麻辣味，不同的是。就是酸酸的、甜甜的那种感觉，反正因为我在外面吃的话，它那个味道好像都是有点辣，然后它吃不来这边的味道。我看点的最多的就是这种酸辣粉，还有他们家的凉面。现在天气越来越热了嘛，所以我今天就点了一个米线和酸辣粉的2餐，来了一碗凉面。但是2个比较相似的是，2碗当中我都放了好多的辣椒进去。如果不是看大家伙都在吃，我真不敢尝试，太吓人了这辣椒。你看。这碗的边缘上全都是红彤彤的，就刚吃的时候感觉不到特别辣，它是那种有一点点的麻香的气息钻到你的鼻孔里。不过这个辣椒跟平时我们吃到那种辣椒面、辣椒粉相比，我觉得它后味要香得多。而且我发现它里面的这些配菜啊，海带、豆腐丝，包括这个酸辣粉都是特别好嚼。你跟这个辣椒配合在一起的话，会觉得它既没有挡住食材本身的那个鲜味儿，而且呢又把辣椒的那种辣、那种麻还有那种香全部都体现出来了。我觉得还挺好的。凉面里面的配菜不多，就是面条还有这个绿豆芽，但是也放了辣椒。我们尝一下，面条有点凉凉的，但是挺软的，没有特别筋道，但是你吃到嘴里之后是那种滑溜溜的，特别好嚼，有一点点酸，有一点点甜。总体来说用的是同一种辣椒，我觉得他们家这个做的辣椒是让你在神不知鬼不觉当中慢慢的去感受辣椒的那种魅力。如果你也想来这家小店过把瘾，尝尝麻辣的味道，品品酸甜的凉意，地址您可要记好了，花园百货旁边小巷子，一直走到头就到了。我是陕西人，为什么他会做四川担担面？就是我老婆是四川人，他的父亲原先就干这一种四川担担面，但做法都是根据四川那种配方，就按传统的做法。吃好了别下啊！我叫陈鑫，来自陕西安康，98年来这里，开始跟着我姑父干，然后把这手艺传给我们了。那我在17岁开始干，我今年毛70了，干一辈子这。那80几年2-3毛钱有了，住不起房子，那就是拉地摊儿，那时候生意可好了。原来那个店是在颐和路那边有个店，然后在那边吃，后来这边开着，然后就一直来这边吃，差不多有10年了吧。我在这儿吃有7、8年了，最少。说难听点是有依赖性，想吃，觉得好吃就经常来吃。每个礼拜大概都要来个1-2回。你看这不是回来晚了，不做了，来这吃碗面。焖子、担担面2样是必点的。吃担担面不重要，每一天来这一个。3两小碗面带走。往往都是第一次来吃，都是嫌这面煮的时间太长了，太慢了。你要给外边买的面条吧，你回家也都是个3分钟都煮熟了。你像我们这面条最少都得6、7分钟，用的面很好嘛，压的筋道。
这些新顾客都一直催，但是我们还是做好，叫人吃满意。每天都要熬一锅卤，也不能太肥，也不能太瘦，必须得熬1个半小时到2个小时。我们这做法由肉到做成酱，我们自己不买。要吃着有辣味，还有香味。拿上自制的那种古老的，一下一下的煨出来的。那你有些东西不搞传统的做法，你要现在这个机器一样，你有些东西那个味儿做不出来。最重要的就是质量嘛，这是口碑，这是做人的原则噻。这个吃有20年了，是不是老板娘？我这才10几年啊。10几年就已经开门了，时候了。13、14年。小孩4岁，是不是？4岁俺搬过来。老板娘这么高的时候，我就跟着他们店吃，那时候还在57中。最开始你知道他这个店在哪？在57中的路边，拿了可小个棚子，然后是那个，就是汽油桶烧了，那时候我都开始吃，我吃了得有20年了，20多年了。有这么多人比较喜欢我们的面食嘛，虽然很累，但是高兴，挺高兴的。提到汝河路上好吃的面，老吃家一般都会提到这家香菇拉面王。凭借着独特的金黄色的面汤、筋道的口感，还是吸引着很多人来这里吃上一碗。在这儿吃多少年了？有10来年了吧，完从最早的那个拉面馆在这一直都在这儿。拉面比较筋道，香菇比较新鲜好吃。他们家拉面你吃过吗？吃过，但是基本上我是吃不完，因为分量太大，牛肉也比较大颗。它的汤还是不错的，应该是那种纯土豆汤熬制出来的。这里边放有咖喱，应该有咖喱啊，对。传统拉面讲究的是一清二白，而这家的做法则是加入咖喱粉，听着有点怪，可是味道却是变得独特好吃。我们家拉面所用的面粉是高筋粉，因为它比较筋道，比较好吃。我们家面里面只加了盐，然后和面的时候上面刷了一层油，是为了使面更筋道。等面出锅的功夫，将老板秘制的30多种香料还有咖喱粉放入碗中，用1勺清汤冲开。当然，这1勺清汤也是有讲究的。我们家的汤是2天换一次，每次下50斤骨头，30斤肉，是小火慢炖，用48个小时熬出来的。牛肉煮透以后就要捞出来，避免把牛肉煮散了，影响汤的口感。只有经过小火慢慢煮，才能将牛肉的香味和牛棒骨的精华融入到这一锅清汤中。盛上1勺，冲开碗里的调料和咖喱粉，放入煮好的面条。最后需要加入的则是这碗面的灵魂所在——卤好的牛肉香菇。这个卤肉和香菇每天都要现做，
我们的香菇是用整块的干香菇泡发之后切成块。我们的牛肉是用每天煮熟的牛肉切成小块。香菇块和牛肉粒切好以后，就要开始准备卤制的东西了。先用葱、姜、蒜、豆瓣酱和蚝油爆出香味儿，加入水。看见这个袋子了没？牛肉和香菇卤得香不香，全要靠这个秘制的料包。我们卤肉的料包是老板秘制的配方，平均是每卤2次换1次。料包里边有八角、草果、香叶、桂皮，其他的是老板的配方，不让说。随着升起的蒸汽，牛肉的香味和香菇的鲜味扑面而来，馋的人直流口水。趁着热乎劲儿，赶紧弄点放到刚才做好的面上，一碗金灿灿、香味诱人的拉面就算完成了。不同于其他面只有些肉末或者一些香菇碎，这家面最大的特点就是实在，大块的肉，大块的香菇，香菇和牛肉的味道融合在一起，吃着就很过瘾。面汤里加的咖喱又很好的提升了整碗汤的鲜味。从哪里过来呀？南边。南边，然后跑到这也算是个西南了吧？西南了是吧？老远的跑这儿来点这个鲤鱼背面吃。因为现在不是可多鱼都是那种人工养殖的嘛，然后他们这个是从就是那种黄河鲤鱼自己打的，然后我们感觉比较新鲜。我每次来几乎都要点这道菜。它这个鱼呢比较嫩，里面比较嫩，但是外面焦。然后它这个面，尤其它这个拉面特别细，而且它这个口感呢很酥很脆。提起这鲤鱼背面，咱们河南人都很熟悉，豫菜10大经典菜，糖醋的口味配上鲜嫩的鱼肉，大人小孩都喜欢。虽说是名菜，可是在做法上倒也简单，先将龙须面油炸，使其蓬松酥脆，再用番茄汁和橙汁以及葱花、姜末、料酒加水做出芡汁。这道菜好吃与否全在鱼上，选用新鲜的鲤鱼改刀下锅炸熟，摆好造型放在油炸的龙须面上，淋上芡汁，吃的时候夹块鱼肉蘸上芡汁，配着龙须面，一口下去，先是焦脆的龙须面，再是香脆的鱼皮，最后是细嫩的鱼肉，伴着甜甜的香味，这经典豫菜果真是名不虚传呀。最近这天气一天天的变热，感觉又快到了全程烧烤模式。小龙虾、花甲、扇贝，还有各种烤串，这么多好吃的，想想都流口水了。也快到夏天了嘛，然后到毕业之前我们都经常来吃，他们家拉面特别不错，然后花甲都不错，主要就是吃这个花甲。喜欢吃他们的花甲。对。花甲呢，都没了。吃完了。吃的只剩花椒了。不知道还以为是这炒花椒呢。红柳条的那个羊肉串挺好吃的。我2012年在这儿吃。老食客了。啊，老食客。这个羊肉串，然后面这个板筋非常不错，烤的非常嫩，然后入口即化那种，非常好吃。这家面馆海鲜烧烤的食材都是摆在门口，食客们都可以看到，保证新鲜。这么大的一块羊肉就在桌子上摆着，想吃多少，老板直接给你现切现串。上火烤得滋滋冒油，端到你面前，趁着热乎劲儿，大块羊肉一口下去，满口留香。最后再配上一碗清香拉面，清汤解油腻也醒酒，吃干喝净抹抹嘴，快活回家，这才是撸串的精髓呀！我们今天主要是奔着这碗拉面来的，然后这家也是一个老店了，乍一看很清爽，但是其实你舀起来的之后呢，还是感觉它这个汤是有一定的浓度的，一点都不油腻，就是那种淡淡的咖喱的香味。哎，它这个汤好好喝。很多人啊，就是来吃他们家这个拉面，听说都是奔着他们的香菇来的。就是里面的这个香菇啊，可能没有大家伙想象当中的那么多，但是已经是所有的拉面当中，我觉得最有良心的给的食材。你看，每一颗香菇丁都这么大。对了，还要跟你们说，里面还有这种大块的牛肉，其实跟香菇都是搭配在一起的。它这个面条就是不会让你吃上去觉得很散。就是很没有牙感，它其实还是很筋道的。这一口太大了，它没有鱼腥味嘛，所以吃上嘴巴里之后那种面的香味
还有这个酱的香味儿，还有鱼肉本身的香味儿，就不同层次的香味儿融在一起，会让你觉得一口下去，除了口感上有那种焦脆的享受之外，这个味道上也是很复合的。除了这些常见的各种各样的烤串儿，还有这个是红柳枝川的大块的羊肉，所以啦，他们这儿的种类还是很多的。有时间的话来感受一下吧。如果您也想要来尝尝这咖喱味的拉面，过一把撸串的瘾，地址您可要记好了：新华南街与汝河路交叉口东北角香菇拉面王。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香香美食，我是香香。香香，我今天又来到了工一街上，因为我有一个任务啊。你看，这不是天儿热了吗？大家就想吃烧烤，就有观众跟我们说呀，之前就在这工一街上有一家小摊儿，他们家烧烤啊，哎，做的挺好，人也挺多，而且家里还卖那个菜蟒，说但是现在找不到它了，所以今天我就要来。啊，我就问一下，好吧？这旁边这个店的研究店的老板我认识，我问一下他，好吧？哟，您帮我问是吗？我帮我问。好，谢谢。速度其实慢，心情是自由自在。问到了啊，您问到了吗？啊，问到了。他说在工山街就热点往前头走一点，往南边走一点，方永烧烤好像。哦，是。连名字你都知道了啊？哎呦，谢谢。行啊。啊。您没事了吗？接下来没事啊。你在他们家吃过吗？我听他们说过，您经常在这附近是吧？啊，对。在咱们热心向导的引领下，香香顺利到达了宫三街。如今的郑州，像宫一街、宫三街这样充满了人文气息的小街道，真的是越来越少了。在这里，仿佛周围的一切都不由自主地慢了下来，心情也跟着放松了下来。那么大家口中宫三街上的这家方永烧烤，又到底是不是我们所要寻找的曾经宫一街上的那家烧烤摊的新址呢？你好，就是这儿了哈。你看写的原宫一街烧烤老店，特别感谢这小哥一路带着我过来，谢谢。那再见啦，你去忙，我开始工作哈。好，再见。不是很大，但是可热闹了。最开始已经都等着吃，就得抢嘛，是意思。老板在哪儿啊？哪个是老板？这个也是，这是老板。一般最气那个神仙，你好。你好。您就是方勇。对。我想问问您，以前这个店是就在工一街，是在工一街是吧？当时是个小摊儿。小店都那大。没这个大的一个小店是吧？没这个。就2张桌子的是啊，然后无名烧烤，这是后来才起的名字。后来这大一点，后来才起的名字。当时连名都没，生意都那么好。30年了快。多少年？快30年了，27、28年了。2张桌子没有店名，就是这样的一家烧烤店，一干就是20多年。我们确认这家烧烤店就是我们起初要找的那一家。如今店铺换了新址，店内大大小小的桌子有20张左右，但是据说从晚上6点开始到次日凌晨，这里的桌子就再也不会有空着的了。跟这几个美女聊聊吧。漂亮。哦，这个不就是菜蟒？说什么来着？当时那观众就说他们家菜蟒怎么样的，是。你觉得他们家的菜蟒让你喜欢，主要是因为什么呢？吃有味道，就是以前的味道能吃得出来。这就像家里的味道。对。它里面是什么馅儿的？就是鸡蛋，然后韭菜，没有粉条。你还记得你最早就来吃啥时候吗？那就可早了吧，5、6年前。他那个时候在那边的小店儿，然后后来搬到这边，就一直跟着来的。对。羊肉串跟别家一样吗？羊肉串不一样，因为他们家羊肉串就是肥而不腻。完了，那个串穿的还挺多，挺实惠的。对。我以为这样的美女都不在意实不实惠。没，我是他带着我来，我第一次来。当时进到这样的一个小店里环境，什么感受？我刚来吓着了，人好多呀。我觉得我在这里说话不叫说话，叫吼啊！就
要是我们曾经的专业老师看到了会很生气，因为必须得吼，不然听不见，声音太好，吓到了人这么多。吃什么了吗？已经？我吃这个了。菜码啊，这个也好吃。这个牛肚。牛肚对，因为我之前吃的，我觉得我不爱吃这个，我刚吃的时候我觉得特好吃。为啥呢？这转变也太快了。它可肥。啊，你看比较这肉很厚的样子。对对对，而且味儿也好，辣椒也好吃。我来了，至少10年前都开始来了。10年啊！反正这几个我每次来都必点，羊肉串、菜码，还有这个烧麦，都有必点了。就觉得他家这个好在哪儿了？反正最起码现在的这个外边的这个，尤其这个肉，这个各种冒充的什么太多了，来这里吃的经常来比较放心，能吃到正宗的这个羊肉串。哎，就这是真羊肉。哎，对，真羊肉。然后这个烧麦吃着，一吃这感觉这个满口都是水，还不腻。满口是汤是吧？哎，对，还不腻。这个菜码很新鲜，这个在别的地方吃的时候上来都凉了，这个不好吃了。你们这是现蒸的是吗？对，这是现蒸的。就是我能看到，好像它皮儿很薄。对对对，它现蒸的，直接都看着馅儿了。哦。从外表都看到馅儿了。这烧麦和这个的皮儿是不是都挺薄？都挺薄，都挺好。他这店就是从原来那老地址搬过来的。我媳妇儿1个礼拜之前就给我叨叨的要在这儿吃烧烤。是吗？就是我俩认识第2次吃烧烤，我就带她去她老店吃的。哦，那个时候还是女朋友呢。对。所以说有故事是吧？有故事。那个时候是在那边一个老店，不是在这儿，当时还是在路边，还没有一个房间。那个时候好像老板是他哥哥，不是现在的兄弟俩。那个时候，他兄弟俩。他兄弟俩一起在这儿，但是哥哥现在好像不在了，就在弟弟在这儿。弟弟在这儿。对，他弟弟当时也在嘛。不过我觉得他们家的串一直做的都很地道，他们家的羊肉吃着跟其他的地方不一样，就是特别有羊肉的味道。刚才老公说你最喜欢吃烧麦。对，我是1口羊肉串1口烧麦，是这样吃的。看不出来，看体重看不出来是吧？真的是看不出来。羡慕嫉妒恨。都还有啥？对。俩人吃得了吗？肯定能。还差俩烧饼。不能这么吃过日子啊。所以说他瘦了，我胖。一半是你，吓我一跳。瞧我这心操的。采访了一圈，作为一家烧烤店，大家为店内的羊肉串叫好，那是可以理解的。但是菜蟒与烧麦在平时的烧烤店里可是不常见到，在这家店里，这2样却成了绝对的主角儿。瞧瞧，这个就是菜蟒的馅儿，哇，这么多鸡蛋！菜蟒的馅儿都很。哟，这菜蟒是这店一直都有的吗？对，以前原来的工艺节吧。工艺一直都是您包吗？对。其实好像里面也没别的，是吗？对，就在鸡蛋就是。就是韭菜和鸡蛋。对。看着那皮儿蒸出来好薄啊。对。为啥呢？因为在家从小还能落馍是这样的。这也是你从小做到大的。对。人就这在行，是吧？闻着好香好香的感觉。这鸡蛋和韭菜的比例快1比1了，我感觉。反正鸡蛋多一些。多点。你说这菜码里鸡蛋比韭菜还多呢？对。好了，知道了，所以人家家好吃嘛。据大姐介绍，店内菜蟒和烧麦加起来每晚要卖将近200笼。为了保证食材新鲜，基本上每晚11点左右菜蟒就会卖完。所以菜蟒、烧麦都想吃到的朋友，建议大家早点到店。终于在这个格外异常、迷之热闹的店里面，我终于找了个角落坐起来，来尝一尝这个人气高的几样美食啊！来，吃我的羊肉串。的确啊，肉串挺大的，羊肉串一定得趁热吃。这个味道必须是绝对是新鲜的羊肉，直接烤之后才能出来的。那个肉类
被急速加热之后，它的水分还都锁在里面，而且还有肉类有一点新鲜那种淡淡的肉的酸味儿，什么乱七八糟的味道都没有，就是肉的香味很浓。鸡蛋比韭菜多的菜码，你瞧它皮儿多薄，5分钟蒸好了。什么叫恰到好处？就体现在这个菜码上了。无论是皮儿的筋度，还是鸡蛋和韭菜的比例，特别的香又很鲜。就韭菜鸡蛋的搭配做馅料真的是绝配，而且这韭菜在这里面啊，就成了一个爽口提鲜的这样的一个作用了，太可怕了。这里头的热闹，哎呦呦，还是有点凉了，可惜了。老板说他们那店基本上一直10到12点都这种状态，但是这个烧麦跟这个菜码估计可能10点左右就卖完了，想吃还得早点哈。皮儿筋，汤鲜，肉肥美，纯羊肉馅儿，别的什么都没。里面的这个油汤，往外流，一口下去满口香。这家由公一街搬迁至公三街上的烧烤老店方勇烧烤的地址您可要记好了，郑州市金水区公二街公三街交叉口向东20米路南。由于正值烧烤旺季，店内每日都火爆异常，想去品尝一下的朋友建议错峰前往。